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好了，让我们来看一看今天请到的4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雷鸣老师，欢迎；情感导师严品红老师，欢迎；情感导师于博宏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陆琪老师，欢迎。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吧，请看。我们是姐弟恋，恋爱3年，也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我家里给我的压力也很大，但是他好像不是很愿意结婚。他一直催着要结婚，可是我认为的婚姻起码得有基本的物质基础吧。就这个问题，我们发生过很多次的争吵。他迟迟不能给我一个准确的答复和期限，我也不想一直无休止的等下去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小周25岁，来自湖北，个体，有请。小魏29岁，来自湖北，个体，有请小魏，有请。欢迎两位哈，谈了3年恋爱对吧？对。想结婚了是吧？对，想结婚。家里给我的压力挺大的，因为毕竟我现在快30岁了。有压力。对，因为我跟他恋爱3年了，然后出于我妈妈的压力，然后我朋友的压力，然后想有一个稳定的家。去年他去我家过年的时候，毕竟第一次见家长嘛，就迟到了，然后我家里就对他的印象特别不好。你想结婚吗？我想，那不是一致的嘛？可是我觉得结婚它得有一定的物质基础吧。我觉得我们现在条件都还不够成熟。你妈对你结婚提出什么要求了吗，姑娘？的确有点要求，就是希望他能买个房子。就是因为前2次创业失败了嘛，然后导致现在也没有积蓄，然后现在工作也不稳定，收入也不稳定，买房子可能确实很困难。女生刚才那个眼泪是为什么而流啊？就觉得陪了3年，很多事情挺委屈的。委屈什么呀？就是人家也不是不想结婚，对吧？就是只是觉得条件可能不太合适。总是感觉他敷衍我。有纸巾吗？给姑娘送点纸巾吧。这哭得稀里哗啦的。她是经常这样哭吗？说起这些事儿。是会有一点，所以我看你基本是很麻木的，哭吧，就这样吧。也不是麻木只是觉得，因为我这个人不太善于表达。那你可以去帮他擦一擦泪水啊，也没有来，姑娘，你的委屈是什么呀？说说。其实还有就是来自我朋友的，就比如说他去年去我家见我朋友的时候，大家在一起玩嘛，我朋友会开玩笑的问他说：“哎，你们什么时候结婚啊？大概就是毕竟在一起1-2年了。”他说今年5月20号会领证，然后其实我听见这句话其实特别开心。然后到今年5月20号的时候，我朋友就给我突然发了一个语音，让我特别尴尬。虽然我没有跟你说，但是我现在想让你现在听一下。你朋友的语音是吧？对，来我们听听吧。最近咋样啊，亲爱的？520快乐。那过年的时候，你不是说你男朋友让你俩今天领证的吗？咋样？你们领了没？我来沾沾喜气。没事儿，反正早晚的事儿嘛。既然话都说到这儿了，我觉得作为好姐妹，我得劝你一句，你俩在一起时间可不短了，你又比他大，咱们女人可耗不起，姐妹。我觉得你真的应该严肃的跟他谈谈这个问题。虽然就是平时跟他接触下来，觉得确实他是挺腼腆的，但是这种事儿，你总不能一直让我们女人主动吧？我觉得你就真的好好想想，咱们不能再跟他耗下去了，好吗？这怎么像挑事儿呢？姐妹为什么不看好他呀？就是觉得我年纪比较大，我朋友感觉他可能就是对我不太上心，就是连我家里也这样感觉。其实我自己感觉其实就还好。在你的讲述，包括男生的讲述当中，我都发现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所谓条件不成熟啊。这个条件特指是经济条件不够成熟，没错吧，男生？
所以这个经济上面的事无外乎于几种嘛，第一是个人能力不足，对吧？第二可能有能力，但是我手很松，他是属于哪一种啊？你判断？他是属于，能挣钱，但是他大手大脚。因为他前段时间特别喜欢钓鱼嘛，这1-2个月他钓鱼就花了好几万块钱。他骗我说他买一套鱼竿几十块钱、几百块钱，可是我听他哥说一套鱼竿那个路亚套装就要上万块钱。我觉得花点钱投资一下我的一点爱好嘛，然后那鱼竿虽然花那么多钱买，但是它这个可以一直用下去的，所以它也不算乱花钱吧。你是可以用，钓5个小时鱼就要花费500块钱，每天都这样。谁能受得起啊？你要是能把这几万块钱加上每天的500块钱存下来，我们买一个厕所总买得起了吧？确实没想这么多。所以女生的所有思维都是我们要结婚嘛，我们要有房子嘛。对。男生的思维还没到那儿呢，是吧？也不是，我是觉得他一直催，一直着急着。他又想一边想让我快点赚钱，快点买房子，但是我真正有很重要的工作的时候，他又想要我在家里陪他。前不久我去跟几个朋友一起谈一个项目应酬的时候，他一直给我发消息，一直给我发消息，我一边得应付着朋友们跟他们聊生意上的事，一边还得回他的消息，所以让我很分心。那个时候是半夜2点钟，我熬夜等你的消息，等到2、3点钟没睡觉。你不来体谅一下我，还说我烦你啊？因为我所有事情我都告诉了你，在知情的情况下，你还要这样子。可是我就担心你啊！你说你大半夜在外面应酬，你要是喝多了怎么办？男生的立论我听明白了啊，是你又想让我好，但是我出去努力的时候，你又牵绊着我，是这意思吧？对对对。但是这件事好像不足以充分说明你这个论点，还有其他的论据可以支撑一下吗？还有就是平时他就特别黏人，就希望我无时无刻就一直在他眼里，他一直想掌握我的行踪啊。只要是超过多久联系不到我，他就会发脾气，就会生气。那有一次国庆节的时候，我们各自回老家嘛，当时路上挺堵的，我们开了6个小时才到。然后回到家后，我就说我比较累了，我说想先睡一会。然后等我睡醒的时候，发现他给我打了好多个电话，然后微信也发了很多个消息。等我刚回过去的时候，发现他又把我拉黑了。当时已经快12点钟了晚上，然后我又赶快开车去他那边去找他。然后找到他的时候，发现他其实并没有那么生气，然后看到我还挺高兴的，明明就没有多大点事，他就是在这样考验我。男生会不会现在挺讨厌女生的这种黏的？是特黏你吗？对，特别黏。跟他在一起之前是吧，我其实是有工作的，但是跟他在一起之后呢，他当时也特别黏我，就是我去工作的时候，有时候晚一点回来，他也会一直发消息跟我说怎么还不回来啊，怎么还不回来啊？我说要先吃饭，别等我，他非得等我。然后这样子一段时间之后呢，我也没有心思工作，然后就一直在家里陪他，然后就觉得我只要一出去工作什么的，他就特别希望我在家里。所以你的逻辑线索是说，女生拖累了你的工作，或者说这段情感让你的没有了斗志，是这意思吗？对。对呀。是的，是真的。真是这样啊？真的有。我觉得我可能是太在乎他了吧，就是因为我年纪比他大，然后总是一个人会胡思乱想，就是控制不住我自己。他一直说他什么没有安全感，没有安全感。可是我觉得我跟他安全感真的已经够可以了，基本上平时一直陪伴着他。说有些特殊情况下，就是有一次我几个大学同学从外地来武汉出差，有点事过来说喊我出去聚一聚，他当时就非得让我带着他去。当时别人都没有带女朋友是吧？他说就说几个好哥们一起出来喝点啊，聊聊以前的事，他非得去。他说我不带他去，他就不让我去了。去没去？后来最后没去。我是觉得，就是第一很晚了，第二就是你可以带着我，我去了一下，我知道全是男生之后，我就回去啊。你根本就不是回去，你每次去了，我带你去过的，他没坐2分钟，他就说好无聊啊。他说他想走，然后就拉着我一起走。我觉得老是拿这种小事来说，那你咋不说你的一些事情呢？有一次，我表妹跟她的女儿一起来武汉，我们提前2天就说好了，下午6点钟一起吃晚饭，然后带小侄女一起去买点东西。
我们5点40就已经到了，点好菜了，等你6点钟给你打电话的时候，你还刚出发，还在路上，6点半才到。那一天是因为确实路上太堵了，我是一直打电话给你解释啊。你明明知道我是确实是因为堵车，然后所以才迟到。结果去了之后，你也没必要因为这点事就发脾气吧，当场还想摔东西走人。你知道5、6点是堵车的时候，对不对？你就可以提前个半个小时出门，就是因为你还是不在乎，就是敷衍，对我的事情就是没那么上心，在我这就是不行了。问几个问题可以吗？啊，资料上面都说个体，那么2位现在在做什么呢？现在自己开了一家这个便利店，那些副食啊，那些副食啊，那种烟酒那种。这个店谁在经营？这店现在是我在经营。你在做什么？我就偶尔帮帮他。所以说你基本上面是不工作，我这么理解对吗？我之前有工作，现在没有工作。之前有工作，为什么现在没有了工作？因为我们也想稳定下，本来之前在武汉是有工作的，然后回了老家是想找一个稳定一点的工作，但是现在就是可能我们才回去没有几个月。回到谁的老家？回到他的老家。就是你就跟这个男人回了家了，是这意思吧？嗯。行，第2个问题啊，女生如果离开这个男人，你做得到吗？有点难吧。可能需要是因为浪费了3年的青春啊，为这3年的青春觉得难，还是因为爱他，还是觉得，哎呀，我这么大岁数，我再找可能也找不着了？因为我感觉其实除了这个方面以外，我们2个还是挺合拍的，就除了结婚这个问题，就是日常的相处。那就把结婚放掉嘛，就是这么处着吗？不就合拍了吗？但是我现在就是想结婚嘛。嘿嘿，好，想结婚嘛。说实话没关系啊。就是现在我是觉得暂时没那么想。接受吗？有点接受不了。接受不了怎么办呢？他如果还不打算结婚的话，我可能就不会跟他在一起了。所以接下来我要问。结婚这个条件啊，经济条件是阻挠你们结婚最重要的条件吗？女生，你觉得是吗？其实这些是他想的，因为他觉得经济条件很重要。其实在我来说但是你愿意跟他裸婚吗？我也不太愿意。啊，是吧？他又一直催的。裸婚你娶她吗？我愿意娶。各有算计，这恋爱谈的。今天谁想来的？我想来的。就是每次我跟他谈到这个事情的时候，他老是掩掩护护，就今天必须给我一个答案，告诉我你到底什么意思，愿不愿意结婚，或者是你给我个期限。男生说嘛，没关系，坦诚嘛。我是觉得，就是我们现在物质基础啊，完全没达到我理想中的那个结婚的。你觉得大概有几年时间会达到你理想中的那个状态？起码得1、2年吧。好，女生，我直接翻译过来啊。裸婚嫁不嫁？不嫁。好，你能给到他的期限是1年、2年、3年、4年、5年，还是10年、8年？半年。如果半年他不娶你，你怎么办？我就跟他分开。分开。最后一个问题就特别扎心了啊！你觉得你现在还有能力跟他谈半年之约的条件吗？你还有那么重吗？在他心里？我自己认为还可以。好，我的问题问完了哈，你不诚实，你不如直接说出来多好啊！就现在这样，我们把证领了，对我来说就是最美好的生活了，不就完了吗？我也不想努力嘛，我们俩就这么凑合过着也挺好。如果你非逼我那样，那我没法给你做出承诺。所以我说你不诚实啊！咱们听听老师们如何帮助这对年轻人看清真相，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一对恋人结婚的先决条件是做好了各种准备。你们俩现在具备结婚的条件吗？25，女生真的感觉拖不起，你要求快点结婚，都非常能够理解。但刚才一幕真的让我很震撼，女生泪流满面，但热恋当中的男友他冷静的有点冷漠，
如果一个男人他足够爱一个女人，他一定会给你一个家，但这个家可以是买的房，这个家可以是租的房，这才是美满温馨爱情的打开方式。在我眼里，男生为什么这么拖延，这么找理由？很简单，他在逼你就范。男生，刚才赵老师问你一个问题，裸婚你愿不愿意结婚？你不假思索说愿意，但是女生你的问题很明显啊，你自己不努力，不好好的去工作，另外呢对他要求很高，你那个粘人是把爱情作为了自己生活的全部，不要以爱的名义每天黏着一个男人，这个男人被黏住了，他怎么到外面去挣扎呢？所以这个是你需要反思的。今天问题已经放在桌面上了，怎么抉择，你们自己看着办。我的心很痛，痛在什么地方呢？我痛在我看到的年轻人啊，没有办法面对现实。真情60秒。就是我们在一起3年了嘛，也有很多点点滴滴的回忆。其实我挺舍不得，但是听老师讲了这么多，我感觉我现在脑子有点乱，我可能得好好想一想，接下来该怎么生活，然后怎么面对，就这样。我肯定是很喜欢她的，然后也愿意娶她，但是确实现在现实条件确实不太允许，所以我希望能再给我一点时间吧。然后希望你能再等等我。谎言说多了，自己都会信，好好想想吧。坦诚地面对自己，不要活在谎言里了。谢谢2位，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爱奇艺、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雷鸣老师，你预测一下他们会出来吗？一发言上来就说回忆，我觉得女生80%不会出来了。我觉得他们俩可能还真的会出来。啊，双出，对吧？对。啊，但是我特别希望他们能够认清现实。我从内心希望他们2个出来。我认为女生很有可能会出来，我担心男生不会出来。我觉得女生应该不会出来，男生应该会出来。啊，我最希望是2个人都不要出来，2个人都能够认清现实。理解了，来吧，看结局，请开门。我们18年在一起，一开始挺甜蜜的，但是接触久了，我发现他变得特别任性，有的时候做事也非常极端，喜欢跟我故意斗气。他身边的异性朋友很多，而且我们现在异地，他经常6、7个小时不回信息，让我很没有安全感。我很珍惜这段校园走出来的感情，但他这种小孩子的脾气也真的让我对我们的未来很为难，不知道怎么解决才好。我们之间分分合合很多次，如今也没有恋爱的感觉了。但是呢，相比于其他男生，他是个很值得我托付的人。我现在很纠结，不知道我们这段感情还要不要继续下去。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小肖22岁，来自湖南，平面模特，有请。小李22岁，来自湖南，主播，有请。应该是男生追的女生，对吧？没有，是他先对我有好感，然后每天给我送奶茶呀，来搭讪我之类的。然后后面我就喜欢他了。哦，是你先追的他哈？也不算是我先追的他吧，因为主要是那时候他室友就是以他的口吻跟我发消息说要跟我在一起了，但是他就每次就跟他朋友说是因为我追的他。是因为他每天出现在我身边，我才会去追他的，就是表达我对他的喜欢。
哦，你们俩的第一面是在什么地方啊？我们那个时候是校园恋爱嘛，就是我们是在18年认识的，分分合合也2、3年了。分分合合2、3年啊。对。这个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呀？是要分呢，还是要合呀？我们今天来的目的的话，主要是现在呢，就是大大小小一些事情啊，比如说我比较缺乏安全感，然后他占有欲比较强，我就感觉有点受不了。然后，所以说我就想通过这个节目，就是把我们的事情就是化解一下，来了解一下。哦，女生说让4位老师帮忙化解一下冲突啊，什么事儿让你觉得没有安全感？就是那时候在大学时期嘛，那时候我们大一的时候才认识没有多久嘛，然后他就加了学生会嘛，记得很清楚，有一年冬天嘛，然后他就是说要我先回宿舍，因为我们男女宿舍它中间是有条过道嘛，是能看到他回寝室嘛，我就从2楼往下看，结果呢我就看到他送学姐，然后送到门口，我当时就很伤心嘛，因为我跟他发消息他也不回我。因为那个时候我要开会，要忙到很晚，然后天又冷，我就说你先回宿舍，外面太冷了。然后开完会之后，我就顺手送了一下我的学姐，就这样的一个普通的关系，然后他就搞得不可开交了。因为我们那时候才在一起没有多久嘛，而且我本身就比较缺乏安全感，然后我就这样，我觉得就很不舒服嘛。然后虽然说这件事情他跟我解释了是算小事，因为部门嘛，但是后面就大概过了3、4天以后，有一件很大的事情，就是我联系起来让我特别不舒服。哦，很大，多大？对，就是他一个晚上从9点以后就开始不回信息了。哦，然后我朋友就给我发了个视频。我当时点开视频，我真的当时我就很生气，我那时候脸都绿了，因为我就看到他跟学姐在那里蹦迪，夜店蹦迪，他不回我信息。那个时候是因为部门的聚会并不是我跟学姐单独出去，是有很多的人一起，但是视频的话只拍到我跟学姐，然后我不告诉他原因是因为他太敏感了。我就不想把这件事情说出去，然后就聚个会而已。后面我就回来了。行，就这样子的。我觉得1次可以嘛，但是2次都是因为这个学姐，我也觉得很有猫腻。然后我当时心里就很不开心，我很不舒服。后来经过你严密的侦查，发现有猫腻没猫腻啊？后面跟他解释了很多遍了，真的只是普通的一个学姐的关系，真的没有其他的。然后他也说他不生气了嘛。然后那天的话我就发烧了。我就说让他帮我取个快递去，发了消息他也没有回我，然后连续打了5个电话，就每个电话都是直接挂断了，然后我就说算了，我就自己去拿了，然后我就去食堂打包个饭，我看到他跟一个男的在那里吃饭，还特别暧昧。我当时就是不想回啊，因为我觉得1次2次，他这个就不算偶然了。而且你要拿快递，你室友不能给你拿吗？为什么要我给你拿？还有我跟那个男的吃饭，那是我部门开完会，我12点多了，4、5个人在一起吃，那你为什么就有这个点就不放呢？那你也是因为部门，我也是啊，你为什么要生气啊？那你一个晚上不回消息，你去蹦迪，我部门是因为我们很多人在一起啊。我这些事情我都没有计较了，后面我就去医院输液去了，然后我就说给我们一个缓和的一个空间，然后就说你可不可以送点吃的给我吗？我一个人在这里。他也没有回我，也没有接电话，还是我托他室友告诉他，然后他就过了很久就过来给我扔了一个冷馒头。我当时很生气啊，我觉得1次2次你算偶然，对吧？你还误会我跟学姐怎么样？我当时心肯定是不开心的，加上我室友就跟我添油加醋，他说这个男人不可靠，他一下子这样一下那样，一下还要对你这个样子。我当时本来就在气头上嘛，我就随手我就拿了个馒头，我就是故意的，我就想给他个下马威。女生说我就是要报复你，我就是要报复你，很希望报复。对啊。然后当时嘛，就是我觉得他跟我说很多，我觉得这种事情做的好像是不太应该嘛。然后就输完液以后，我就说我们就吃点东西，算重归于好了吧。就风平浪静了大概几天。好，然后又一件事情发生了。什么事儿？他就是大概过了1个星期嘛，他跟我说他表妹过来旅游，他提前跟我说他要出去，结果4、5个小时不回信息，然后在朋友圈，他发了跟他表妹的合照。真的，我跟你说，主持人，我今天就把那个合照带过来了，看到没有？真的很亲密。你觉得是表妹，你就会这样吗？这真的就是我表妹，从小一起长大的。她大老远过来旅游，然后我就出去跟她吃了个饭，而且我事先跟你说了，问你来不来，你说你有事来不了。我当时是真的有事啊。
而且我跟你说了，我是忙完以后我会去找你了，结果他就不回信息，然后发了朋友圈，我当时真的很生气。按你的脾气，你不可能仅仅就生气啊！这次你有没有采取报复性的这个举动啊？他有啊，他就是随后肯定有，随后就跟一个男的，就是发了个朋友圈，就是好像他们两个官宣了一样。你那照片你有吗？没有了，他删掉了，随后就删了。你看女生干得多漂亮，留住你的证据，删掉我的证据，就是报复是吗？对，就是表妹嘛。但我觉得，如果是他表妹的话，不可能不回信息，对不对？而且我当时发了一张合照嘛，只是我发我跟那个男生，就是我比较想气他，随后就删了。他室友就是很小题大做，就到处说，然后我就跟他室友解释，我说这只是我故意气他的，我觉得并没有什么这个。对不对？所以男生的室友盯着女生，女生的室友盯着男生，都对你们有点想法，是吧？因为我们是一个班的，所以说多知道。行，再往下讲，还有啥？后面的话就是毕业了，进入工作的事情了嘛。我在湖南，然后他就去杭州了。那个时候我们就不在一起了，异地了。对，然后我就想着先带他见我父母。他每次就是各种推脱，就是不愿意。因为那个时候嘛，我们是从校园走出来的。我大学也是第一段恋爱嘛，那个时候还是蛮珍惜他的。他是12月份给我提的嘛，然后1月份跟我妈妈说了，我妈妈说这个男孩子怎么样啊？然后我说这个男孩子挺好的，对我挺好的，家庭条件也还不错，给他买了房，打算买车了。然后那个时候我不是正好在考驾照吗？然后我就跟他说，你能不能把驾照考一下？因为他那时候刚工作嘛，就平个模特，我觉得挺轻松的呀。我觉得3、4天拍一次啊，完完全全有时间啊。但是他跟我说就很坚决，他说我不想考，我没时间。然后我就觉得他挺没有上进心的，一边说想跟我谈婚论嫁，然后一边这样子，我就觉得不是不考个驾照跟上不上进有啥关系啊？对啊，我也这样说啊，因为我每天工作的话不在一个地方，今天去那边，明天就去另外一边了，所以说考不了。他就觉得我是不上进的表现。行，但是我就是觉得我在考，你顺带考一下怎么了？而且你时间很多很充裕啊。而且那个时候我妈妈嘛，她跟我说一句话说，男人的钱在哪里，他的心就在哪里，对不对？然后我就试探性的问了一下，我说你可以把工资卡给我吗？然后他就说不行。因为我让你见我父母，你都不愿意啊，我怎么信任你啊？但是你那时候在学校的，你的钱是给我的。那个时候是因为我们每个月有固定的零花钱，我觉得放在一起用没什么。但是后面出社会了，我们又没有就是结婚，对不对？然后我怎么可以把工资交给你？况且我刚出社会，工资也不稳定啊。而且我那个时候只是试探性的问一下，我并不是说真的是要把就是钱给我怎么样。他如果当时他把钱给我，那肯定我就觉得不是我一个人钱，我肯定会就是会好好保管怎么样的。但是我觉得他就是不信我的表现。前面听着还挺欢乐的啊，觉得年轻人的浪漫爱情，怎么一听到毕业之后，有了好多这个铜臭和其他的东西啊？咱往下听啊，这个女生给了一个理由是，我之所以不去你们家，是因为我觉得你一不上进，二是我试探，觉得你对我好像也没那么诚心诚意，我想再慎重一些。男生会觉得说，你连我们家都不去的话，那我也得留一手，是这意思吧？差不多吧。差不多。好，还有啥？后面的话就是他接的一个工作邀请，就直接去杭州了。我跟他说了好多次了，我说我不想谈异地恋，我觉得异地没意思。然后他就坚决去了。因为我那个时候我是在湖南，我工作1、2个月，我觉得他那里的收入跟我的支出我就不稳定，我觉得不太喜欢那个工作。正好拍摄根本就看不了手机，我事后不是给你发消息吗？结果你也把我删掉了。我把他删掉了，我后面他加我又拉回来了嘛。但是他老是就是把他跟那些女模特的就是照片啊往那个朋友圈发。然后我就发这个工作没关系，我说那你也发我的嘛，发一下让别人知道你有女朋友。他就跟我说以前照片我不想发。发那个跟模特的那个照片是因为这是我们的工作照，我们宣传我的工作，然后对我工作是有帮助的。那我们现在是异地啊，我没有合照啊，我以前的我们都发过了。就这么简单，那你不也跟男主播一起直播的时候有说有笑的吗？因为那是我的工作呀，我面对观众的呀。这也是我的工作呀。我面对观众，我在镜头面前我是要演戏演给观众看的呀。那我也是装的呀。反正我觉得就是给我安全感不够，我觉得你做什么事情都可以提前跟我说一下。然后的话啊，因为这个事情，好，我就先不说了，就是可能2个人双方都没有理嘛。但是后面的话这有什么理不理的，就是异地嘛，信任越来越淡嘛。
就是双方后面的话，就是我大概9月多份我要过生日了嘛。啊。他说今年你想去哪里过啊？我说我想去迪士尼。然后他说那好，我带你去。然后我已经请了假，我也请了4天假了。然后结果就是来的前2天跟我说我来不了了。那个时候我工作发生了一个突发事件，我就没去了，不方便去，真的是不方便去。我跟他解释了很多遍，他也没有听。结果就是食言了，对吧？对，然后我有给她送礼物，就给她买了一条裙子。结果过了几天，我发现在她闺蜜的身上穿着。因为我那时候我是怎么想的？我觉得前2年的生日你都在陪我过，为什么今年我在异地你答应我的临时放鸽子，对不对？还有他就送我裙子嘛，我给我闺蜜穿那件事情，我真的其实很不能理解，因为那时候就是我跟我闺蜜出去玩，然后回来时候外面下一点微微的小雨嘛，她衣服淋湿了。然后她跟我住，我看到衣柜里面，她说这衣服好看，她说我想穿一下，我说我男朋友送给我的，她说我穿一下没事吧？然后我就给她打视频，我说她穿一下，然后她接视频立马就挂了。因为我不能接受我送给她的衣服给别的异性穿我觉得她有点小题大做，就占有欲有点强我感觉连头发丝都必须就是她的一样。我觉得这是我的原则问题，我不接受。所以异地你发现问题一下就来了。爆炸了，开始各种小事儿都能找到各自的立场和理由，然后来争吵。对啊，这就又面临分了吧？我看。我其实跟他分分合合这么久嘛，我发现就是跟其他人相处，发现他还是比较合适我的。不是，你还跟其他人相处过呀？因为在工作中接触异性这是难免的嘛，但是就没有就是跟别人暧昧啊，这个是没有的，这是原则问题嘛。但是我们因为一些小问题啊，现在异地也是一个问题，还有我比较缺乏安全感，比较敏感。我来问个原则性的问题吧。现在您还在杭州对吧？对，我还在杭州。你还在湖南是吧？对，是的。那你们俩打算什么时候结束异地呢？怎么个结束呢？你们俩讨论过这事儿吗？我还是比较希望他来杭州来发展吧，因为这边的平面资源是要比湖南要好。但是我想待在湖南，我不想去杭州，因为我在这边也有自己的人脉跟资源。而且我去那里还要依靠一个女生，我就是不愿意。你怎么去了依靠一个女生呢？因为我要依靠她的资源，我不想重新打拼嘛。我在这边挺好的啊，我希望她能回湖南。因为毕竟我们都是湖南的啊。依你跟他谈了这么长时间恋爱，你觉得他的性格会回去吗？说实话，不知道。我暂时是不考虑的，因为我觉得我在杭州这边发展挺好的。你看，所以今天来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呢？我反而就迷茫了，因为女生当时说的是帮我们化解一下，对吧？这玩意儿咋化解呀？2个人也不愿意在一起，分手又有点舍不得，觉得还是你好，但是不分吧也互不相让，那来干啥？男生，你说你来干啥？因为我特别珍惜这段感情。你没觉得你有啥珍惜的呀？我真的很珍惜，但是其实异地我是没有太在意的，但是他就是好像随时打视频，我就随时要接，不接的话好像我。所以你告诉我你来干嘛吗？我就是想让他回到我身边啊，就是你回来，你觉得问题都解决了是吧？肯定现在不会回，对吧？我现在是暂时不考虑啊，但是在以后我就是看发展嘛。如果他发展好的话，我可能会回去，但是我暂时不考虑的。如果他发展不好的，那就他来我的城市了。哦。然后我刚刚对他也说过了，他是很喜欢我，很爱我，我能感受到。但是我就是希望他在生活中多给我点安全感。咋给呢？你列个标准吧，信息秒回，视频秒接，你列个标准吧。我觉得他去干什么，他可以事先跟我说好，就不要老是玩消失啊什么的，让我找不到他。行踪报备是吧？对。男生大概异地恋，你不会熬很久吧？我目前不知道。啊，这就是一个诚实的态度。我也不知道未来的事。哎呀。你们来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首先啊，男朋友，不管沟通对象是谁，不管在什么场合，后想来想去，指向一个方向，是什么？我是蛮珍惜这段感情嘛。珍惜是一件事，是嘴上说的，实际做的又是怎样一件事？你自己看不到吗？其实我觉得，如果女生你愿意勇敢地面对自己的情感，像你勇敢地面对你的工作的规划一样，你们的事情非常清晰明了。
你其实就没有那么的在意他，没有那么的喜欢他。所以你为什么在这段感情中那么有勇气？我要往哪去就往哪去，我要异地恋，我说走头都不回。他并不是你心中理想的未来走在一起的对象，至少现在不是。你勇敢一点面对自己的内心，现在他在你人生成长的方向上就没有那么的重啊。你的天平就是偏向你自己的，是偏向你的未来的，是偏向你现在有很多异性相处还没有发现比他更好的，但有一天会有的。你心里暗暗已经想好了方向，你就勇敢地告诉自己，也告诉他。男生，我跟你讲，在你们的关系中，这个女生始终心里是非常清晰的，只有你自己稀里糊涂的。你们俩的状态就不是并肩在面对生活，你和他有差距，或者说你和他有差别。你们俩对生活的规划、对感情的需求都不一样。所谓的你给不了他安全感，是给不了他未来光明的方向，而不是他担心你和其他的学姐学妹什么送了一下吃了个饭，不是的。所以我觉得你也应该知道啊，他没有那么爱你，你呢？你有没有勇气去爱他？你有勇气就追到杭州去，做给他看。你是那个能给他未来的男人，你是那个能给他未来光明的、有安全的男人。做不到你就别出来了，你就在你的老家好好的做一个平面模特，找一个安分守己的小姑娘，和你过一个踏踏实实日子。这就是我的建议，谢谢。你们两个还真的很会选择地方。我们杭州是爱情之都，你们第一次分手就选择在了杭州，今天是不是要把第二次分手选择在爱情保卫战呢？我不明白，刚才两个人为了谁先追谁，在这样的大庭广众还要一争高下。另外，你们两个人倒好，一个和学姐蹦迪，你马上请学弟吃饭报复，但是你没有想过学姐和学弟的感受，他们是不是被你们利用了？他们是不是成了冤大头呢？这就说明你们是不是内心还是有点自私的。另外，女生、男生不想学车，这和上不上进有什么关系？他真的很喜欢车，去学了车，然后每天开着车出去玩，你说这是上进还是不上进呢？另外，男生，你给女生买的衣服，其他的女生穿了，又怎么了？这说明你衣服买得好嘛，人家也喜欢嘛。你们两个人在平时生活当中也是这么针锋相对的吗？一碰到矛盾纠纷，哪怕是细小的事情，也都要争个明白，是这样的状态吗？这样的一种状态，刚开始的时候蛮好玩的，因为是恋人，我们两个人非要争，争的蛮可爱的。但如果事事这么争，他一定会争出问题，会争出伤害。你们现在就是伤到了双方，伤到了自己。我分明的感受到你们两个人此刻的感受。分手，心有不甘，继续力不从心，所以双方都积攒了很多的失望。但此刻我真心的想给你们一点力。我认为才22岁的一对年轻情侣，虽然看似一大堆的问题矛盾，但是你仔细去分析，还真没有触碰任何的底线，也不是任何的原则问题。如果双方能够正视，能够认真的去面对，这些问题是可以化解的。我觉得两个都挺积极上进的年轻人。对，你们两个人的问题是什么？你们的问题出在你们两个人太像了。我们的上一代人啊，他的自我太小了，淹没在了婚姻和家庭里面，最后自我没有了。年轻的这一代人是自我太大了，自我太大了之后就容不下别人，你知道吗？所有一切都是我怎么样，我想要怎么样。所以你们谈恋爱像什么？你知道？你们谈恋爱像抡王八拳。你打我一拳，我打你一拳，没有防守，没有控制，没有章法，什么都没有，就是你砸我一拳，我砸你一拳，一人一拳，
这都是因为自我太大的问题。自我太大之后，你就容不下对方有观点，容不下对方有小心思。但事实上，人类就是这样的，所有的人他都是有观点，都是有小心思的。直至你们开始异地，开始异地之后，你们会发现，以前你们是巨大的自我在碰撞，现在你们各自的自我都被表现出来了。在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一件事，就以前我怎么就没有看到你这些呢？以前那些东西它不是没有存在，是被你给控制住，或被你给死死压住了，你看不见那个东西。现在反而看见了。我认为异地是正确的，你们应该在异地一段时间。现在整个状态是什么？是生活正在改造你们。就一个人的自我太大怎么办？是不是父母去骂他，老师去教他，或者男朋友说你这样不行，或者我们这些老师在台上说你这样不行，你就能改呢？你改不了。只有生活能把这个很大很大的自我慢慢的磨。当生活在改造你的时候，你就让生活改造呗。当异地的时候，让你们各自表达出来，你就让他表达呗。当很多事情难受的时候，你就让他难受呗。经过了半年、1年、2年的异地之后，如果那个自我被生活打磨过的那个自我，你觉得说现在好像我能够接受了，因为我的自我没有那么大了，你的自我现在我也能接受了，这个时候你们可以继续下去啊。如果到那个时候你觉得真的不行，实在不行的话，分手也无所谓。所以，接受生活的改造，让异地继续下去，就这样。我挺喜欢他们，因为这就是年轻人恋爱该有的样子。我们热烈的相爱，当我们面临爱情和职业做选择的时候，我们把爱情当成生活的一部分，职业的生活也是我们的一部分，我们都要去做选择。选择之后怎么协调？我们有能力我们来协调，没有能力我们请智者帮我们协调。都协调不下来，我们就接受生活的安排，所以挺好的。抬起头来，没啥。你做选择，他做选择呀？他做吧。啊？他做。一起进入真情60秒。我跟你嘛也是分分合合。做预测吗？李老师，这2位你做初1，我做15。这么较劲，我相信都会走出来。我也觉得他们俩会出来啊，双出对吧？对，今天双出是没有悬念的。现在3个都觉得双出了。我是希望双出，但是我总觉得这个男生不会出来。啊，行吧，咱们一起来看结果吧，请开门。之前的观众朋友，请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下载金云 APP， 了解更多的新闻资讯。接下来，请跟随我们的老师一起进入金云中央厨房，让我们走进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说呀，我从大1上学期呢就和他在一起，最开始也是我先喜欢了他，果然啊是谁先开始谁就是最卑微的，没有表白，没有充满仪式感的开始，我们就在一起了。他也从来没有公开过我们的关系，只是哪怕那样我也觉得很开心，因为至少在他心里有一个位置是属于我的。后来我发现他身边呢根本不缺女孩子，在和我恋爱的同时还和其他女孩子暧昧。如果我提出分手，他会挽留我吗？当然不会了，这个问题还用问吗？不是谁先开始谁就卑微，而是他根本没有爱你，所以你才变得如此卑微。再一次谢谢4位老师跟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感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